不是，为什么不少人都想让我评测 GT60 Pro 啊？为什么每次让我评客制化 PCB， 你们都这么积极啊？你们是嫌客制化圈的战斗力不强，还是加达龙的名气不大呢？你们是觉得我收到的投诉不够多是吗？你说你们是不是就想看我被 K？ 什么？还有人让我 GT60上万磁王周测？小朋友，你妈妈没有告诉你很叛逆吗？真应该带你去磁暴步兵那里净化净化啊！基于大家居心叵测啊，不对，满怀期待，我就是不买不测。然后就说 PCB 丢了，家里猫猫不喜欢，大姨妈来串门了，帮助调停8乙中的手搓2纳米芯片。结果您猜怎么着？群友怎么都这么坏啊？说要给我送测，然后你给我发这表情是啥意思？不就测吗？我缓缓放下我那精心调配的8让人的王水，嘴角逐渐露出火烧火燎的笑。Why so serious？ 因为是 PCB， 所以咱就测 PCB， 其他的一律不看。但是王德发，你这外壳也太好看了，好就是贵，贵就是好。不行，我一定要警惕消费主义，毕竟我还有32年的房贷没有还完。然后给我送错的这位小朋友，你可真行，这不就是南宋年间开始被记载的八宝粥吗？不对，八宝粥吗？您看看这外观，您听听这声音，您瞧瞧这价格，不过这套一组，白花花的银子，造孽呀！况且人家这 PCB 可是 Gateron 生态，今天就是天王老子来了，其他时候也得给我靠边站，咱必须用磁玉轴。速轨上文宣页面 0.01 RT 8K 回报率 30K 扫描率 0.1毫秒延迟。随着测试深入，大家帮我算着，我哪个测试不出来呀？仪器测不出来时 ，Helicopter 起飞日，孩子们，这并不好笑，让我们严肃的开始吧。哦，对了，开始测试前提示一下，本 PCB 是防水的，但不是完全防水，您可以仅此理解为防戳溅，但不防进入。请勿以身试法。首次首发0.061到0.0746，考虑到本品上市已有一段时间，2个月前的产品实测成绩放到现在依然可以归为高阶水平。16点位行进 RT 中，大部分点位都围绕0.011甚至更低的0.002数值波动，在当时的表现中算是中上水平。不过我们应该看到，虽然全部点位都压到了0.02 RT 范围之内，但是能明显感察到波峰波谷相对高值出现在触底段。测试过程中，我们又发现了一个现象，就是无论是不同轴还是同轴之间不同的手动校准之后，实测可能在0.01叉、0.01叉甚至0.1叉之间浮动，是吧？大部分都是0.01的水平，小部分则为另外的均值。我个人评估这种现象可能还是跟固件有关系。官方要是有兴趣，可以尝试探究一下原因。带键帽的无点稳定性中，中心点位为0.0686，边缘最高为0.2688。即使放到现在，也是偏上这列水平。经过统计 ，GT60 Pro 的精度总分为379分，以2个月前的水准来看的话，可以排在 T0。目前考虑到高阶选手频出的情况下，位列 T0.5 或者 T1是相对比较中肯的评级。如果您对它的成绩没什么概念，那么我说大概和 ET65 或者与 7RT 同分，是不是就好理解多啦？传输铁人3项测试中，经过实测，我们可以找到约3组约125秒不进，所以其是不完美 8K。扫描率中能摄测出 38K 的波形。延迟测试中，经过统计 ，GT60 Pro 按压为0.119毫秒，排气为0.118毫秒，有点意思。虽然传输成绩相当彪悍，但是美中不足的是这个 PCB 它 SOCD 没有通过，每隔一段时间就出现一个2毫米左右的相对高值。你这个产品不会是提供技术支持的吧？不重要了。总之，本品的传输分高达367.5分，有多高呢？3次楼那么高啊！得益于不错的精度和传输成绩，加达龙 GT60 Pro 的最终总分为746.5分，刨除复测品，本品可以排进总榜单的历史第9。玩归玩，闹归闹，它这 PCB 还真没开过。总结来了，你说它 PCB 价格贵吧？但是它和价格贵得多的老版本固件1个分，甚至还比总分高几十分，这横竖都不能算智商税吧？如果您是加德龙轴的用户或者纯铁粉，那假如我说这款 PCB 可能是世界上适配加德龙轴最好的载体，毕竟总不能搞亲妈陷害吧？这么一说，阁下是不是觉得更加非同一般了呢？好了，一面推掉飞往洛杉矶的直升飞机票，一面让世界听到不同的声音。老宝评，评你想评，下期见喽！